越过了一道弯，撩动天蓝天蓝，望眼平川大步迈向前。哎呀！你鬼鬼祟祟的干嘛？是不是想偷我家热水瓶？怎么偷啊？说的这么难听，我是想来你家买个热水瓶，多少钱？老表，我这水瓶保温效果超级好，要200块。200就200，只要效果好就行。给你。行。有人。你这个小老头子坏得很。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